是边唱边跳啊，可以跳啊，太多人跳，他又不能很远。你们要拍手，不好意思。要不要跟姐姐在旁边跳一下？这是我们今天的女主角，是这个好了。我觉得已经进入大家都已经脱离那种可爱的阶段了，先啰嗦了阶段。KTV 小包厢，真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收口。